你好，我们是 Base Scholar。今天分享 Blender 2.8 选取工具的使用。在左侧工具栏里可以看到选取工具，右下角有一个三角形，我们点击开来就可以发现有其他选项。Select 点击选取工具 ，Select Box 方框选取工具 ，Select Circle 涂刷选取工具 ，Select Lasso 套索选取工具。那我们先介绍 Select 点击选取工具。我们用滑鼠左键点击方块模型，模型外围有橘框，就表示已经被选取。在空白处再点击一下，就可以取消选取。选取物件之后，按 Tab 键，进入编辑模型模式。这边可以看到 Select 变为方框选取。那我们按快捷键 W， 可以更改不同的选取工具。Select 直接点击就可以选取。按 Shift 键可以一起选取，或是取消选取。在上面有点线面模式。我们现在这个物件是点模式，第二个是线模式，第三个是面模式。快捷键是数字1、2、3，数字1点模式，数字2线模式，数字3面模式。想要同时进行点线面操作的话，可以按 Shift 键选取其他模式，那就可以一起进行编辑了。接下来介绍 Select Box 方框选取。滑鼠左键在空白处，拖曳可以拉出一个方框做选取。快捷键是 B 键，按 B 键一样可以拉出一个方框做选取。模型前面被选取，我们点击滑鼠中键，可以旋转画面，看到模型的背面并未被选取到。滑鼠中键加 Shift 键可以平移画面。滑鼠中键加 Ctrl 可以前后推移视窗。那要如何一起选取到背面呢？按力键可以切换模型显示模式。那我们切换到线框模式，在此时做选取就可以一起选到背面了。再按力键回到实体模式，按 Ctrl 加力可以回复上一步动作。可以发现背面也在选取范围内了。接下来我们介绍 Select Circle 涂刷选取。可以看到滑鼠变成一个圆框，然后我们按滑鼠左键，圆框变成虚线，可以直接涂刷选取，像画笔一样选取我们所需要的部分。按 Ctrl 可以取消选取。快捷键 C 键，按 C 键之后，可以发现圆框直接是虚线模式，就可以进行涂刷选取。那跟直接在左侧工具栏选择涂刷选取模式不一样的地方是，按 Ctrl 键无法取消选取，要按滑鼠中键才能取消动作。快捷 C 键的
选取图刷工具，必须按滑鼠中键才能够取消选取。在快捷 C 键的选取模式下，无法做其他动作，必须在选择完之后，按滑鼠右键离开图刷选取模式，才能进行其他动作。Select Lasso 套手选取工具，可以自由的范围选取，像是绳索一样自由的选取范围。每种选取工具在上方的信息列表会有不同的功能列。Select Box 方框选取跟 Select Lasso 套手选取，它们的功能列是一样的。点击选取工具没有其他的功能列。那我们先来介绍方框选取工具的功能列吧。我们先打开范例，按 W 键选取方框工具。直接点击的话，基本上都是 Select 点击选取工具。按照每种工具本质操作才能显现效果。比如方框选取工具，需要脱移方框选取功能列才会有效果。New 预设选取，当我用方框选模型再选取下一个物件时，就会取消上一个物件的选取。先框选全部的物件，再进行一次框选，跟等下介绍的减法选取不一样，并不会取消选取。按空白处取消选取 Add 添加选取，方框选取第一个模型后，再选择下一个模型。可以发现 A 模型没有取消选取，是因为 Add 添加选取让选择的下一个物件就像加法一样，让物件一起被选择。Subtract 减去选取，我们选择已被选取的 B 模型，再选择一次 B 模型也无法选取，因为减法选取就是让下一个选择物件像减法一样让物件取消选取。Difference 差极，Difference 差极指集合扣除共同部分后剩下的范围。譬如，当我点击 A， 再点击 C，A 模型跟 C 模型是共同的部分，只有 B 模型不是共同的部分。我们先假设 A 模型是 A 集合，在游戏里代表树群。B 模型是 B 集合，在游戏里代表石头堆。C 模型是 C 集合，在游戏里代表草堆。范例简化就用 A 模型、B 模型和 C 模型来代替解说。
我们用方框做选取，可以发现共同范围的 A 跟 C 选取被取消了，而共同范围外的 B 被选取了。Difference 也可以说是相反选取。譬如我今天选择 A 跟 B 一起移动好了之后，然后我只想选 B 单独移动，可以使用 Difference 反选取，直接选到 B。A 跟 C 是共同范围，扣除共同部分后，剩下的范围 B 被选取。那我们接下来讲 intersect 交集。intersect 交集是 A 和 B 的交集，是既属于 A 也属于 B 的范围。我们再用 ABC 模型来解说。A 跟 C 已被选取，再框选一次，没有变化，是因为 A 跟 C 是交集的共同范围。B 模型不是交集的共同范围。然后我们试着将 B 单独选取。B 无法被选取 ，A 跟 C 的选取也取消了。我们再将 A 跟 C 选择起来，因为 A 跟 C 是共同交集的部分，所以选择 A 或选择 C 都会有作用。那如果是 B 跟 C 一起选择的话，也只有跟 A 交集的 C 产生选取作用。接下来我们介绍图刷选取的功能。Radius 半径可以控制笔刷范围。将滑鼠放置在半径上，会出现双箭头，可以调整范围缩放。那你也可以按 C 键。C 键的范围缩放是按滑鼠中键。我们现在用多数模型的范例，再来示范一下。选取工具平常的用途，直接点击模型，预设是点击模式，所以在新增、添加、减去、插集或交集模式，直接点击都可以选取物件。比如说 intersect 交集选取，选取范围是有被选取且交集的物件，所以拉方框选取，没有选取的物件不会有作用。另外像 subtract 减去选取，框选也无法选择任何一个物件，但是可以用点击选取，加 Shift 增加点击下个物件。第一个选取的物件，按左键2下才会取消选取，所以点击模式在框选功能下都可以进行作用。那我们就先从 New 预设选取做选取示范。New 预设选取，基本的选取。Add 添加选取。Subtract 减去选取。
Difference 差级选取，因为物件都是未被选取的状态。那刚刚也介绍过 Difference 是反选取，物件因为是未被选取的状态，所以会被选取。我们先选取中间黄色和右边绿色模型，然后按 G 移动。现在我只想选择蓝色模型，可是我又不想选到黄色的部分。这种时候就可以使用 Difference 差级选取，在方框选取内就可以只选到蓝色模型。Ctrl 可以回到上一步。那接下来我们讲解 Intersect 交集选取。Intersect 交集选取，我们先选取蓝色跟黄色模型，一样按 G 移动。我只想选取中间黄色这一块，不想选取到蓝色的部分。如果是 Difference 的话，会做相反选取，所以 Difference 的状况下会选到绿色方块。如果是 Intersect 要有交集的物件，才会产生选取作用。我今天只想选择黄色的部分，拉方框做选取，即使选取到绿色模型也不会有反应，因为它并不是交集内的部分，所以只选取到需要的黄色部分。那这些选取功能通常在场景物件很多，或是角色装备较多的时候，一般会比较常使用。Select 在标题栏里也有些选项，比如说 O 快捷键是 A， 可以选择全部的物件。None 可以取消选择物件。Invert 反选取物件。Box Select 和 Circle Select 就是刚刚介绍的方框和图刷选取工具。这边还有其他的选取功能，例如 Select All by Type 按类型选取， Select Active Camera 选择摄影机， Mirror Selection 镜像选取等。之后有机会的话再做介绍。那今天就到这里，希望这次的分享对你有帮助哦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